鹅肝，宝宝们啊，超好吃的鹅肝！哎呀，这一箱老多了，吃点鹅肝比较好啊。这一箱20多个啊，20个，29.90，20个。好吃，有点微辣，吃点肝比较好，对眼睛比较好，是吧？一会儿吃肉的时候就把头发扎起来，吃个小零食没事。29.90，算20个，挺多的呢，20个。嗯，那慢慢吃，别吃我这么快，有点噎挺。愿吃干的，愿吃干的宝宝们啊，鹅肝啊，拍吧，好吃，咸淡正好，常温保存就可以啊。塑料可以吃，塑料打开就可以吃。这也可以去拍，20.90算20个啊，好吃宝宝们，去拍吧啊，真好吃，这也给我儿子留了。